Did I give up? Was it too hard? Or was it too hard? Cause I just gave up. Just gave up. Did I sleep away the day? Cause I was tired. Or did I get tired? Cause I slept too much. Slept too much. We go up and down. We go up and down. I'm on this rollercoaster ride. Rollercoaster ride. We fall back sometimes. We fall back sometimes. I'm on this rollercoaster ride. In this rollercoaster ride.不依不向你靠近，一圈一圈贴我的心，一键三连么么哒。嗨，我是 RubyOC， 有没有人跟我一样看过楚雨荨版的《一起去看流星雨》？我才上初中吧，周边的同学都在夸她的穿衣打扮很好看呀什么的。也是大家私信比较多的一个妆面了，像眉粉色的眼线呀，就是你比较难驾驭的眼妆都可以用今天的技巧来画，还有唇膏的颜色今天用了特殊的叠加方式哦。如果你感兴趣的话，我们就开始今天的妆容吧。这应该是我回来录的第一个仿妆视频，仿妆不仿人，大家多多包涵哦，压力还是有点大的哦。最近呢，我的皮肤还是有一点干，我想用的是苏酷的粉霜，它的遮瑕力很好，你日常的话就不用遮瑕了，让你的皮肤足够的保湿。小爽最近每次上热搜的造型啊，我都好喜欢啊，就是她现在越来越会打扮了，像那种蝴蝶结造型呀，还有今天这个妆面。但是我真的很讨厌大家的留言那种真的是过度解读，我觉得她那种直爽的性格我是很喜欢的，每个人自己开心最好呀，你管别人那样干什么？而且我觉得她也很努力了，自己做公司，我觉得还是挺厉害的。比普通的女演员的话，我觉得她可能更有个人魅力，就是更有自己的想法一些。看我现在底妆就带有这种自然的光泽感，感觉特别的嫩，皮肤状态特别的好，有没有？接下来定妆，我先用的是 MAC 的定妆喷雾，让皮肤更加保湿的来定妆。喷完了以后，像脸颊、T 区可能更有光泽感了。但今天定妆啊，我分两次来定。首先第一步，先蜜粉饼影，只定眉毛这个部分。夏天对干皮党来说啊，定妆真的我觉得蛮难的。有时候定的太多了以后啊，过一阵鼻翼周围就会起皮。你们有这种现象吗？这种现象的扣一。真的干皮党宝宝真的伤不起。如果不定的话，我感觉又很容易出油。额头上面中间这里也稍微定一点。来看看我们爽妹子的照片，她是有刘海的，所以眉毛就不是很明显。但她平时的眉毛就是有一点像一字眉，而且眉尾的位置啊，不要画得太长。我用很久没有用的眉粉，蘸取这两个颜色混合一下，先拿眉粉画出眉毛大致的形状，眉尾可以稍微短一点，而且是有一点像平眉哦。明星的眉毛都是那种感觉有一点野生眉，就是毛流走向特别的好，而且一根一根的眉毛很浓，所以我还是用悦诗风吟的这个纤细睫毛膏。很多人担心画粉色的眼影会显得眼睛肿，其实打底很重要，是要用一个哑光的棕色，我用的是 MAC 的一个小眼影，先扫在我们的眼窝处，这一步呢就让你的眼睛消肿。周边一定要用晕染刷过渡自然，这边眼睛就会有点深邃感了。但接下来呢，它其实在一眼窝下面这里是有一点淡淡的粉色，用3CE的这一盘眼影里面这个中间带有一点粉色的珠光的，你的面积不要扫太大，少量多次来叠加。下眼影一定要画的，但是不要画太宽，现在就是那种淡淡的粉色，你看就是没有会显得眼睛肿，而且给人感觉更有元气了。但它上面有一点那种打亮，我用的是悦诗风吟的这个九宫格，也是上次收到的礼物。中间这个打亮真的好漂亮，你看这个按压的粉块，它是从眼中到眼尾的位置。我今天眼影可能会比它下手稍微淡一点哦，这样日常更实用。它的点睛之笔就是那个玫粉色的眼线，这个彩虹独角兽盘，先来用它画一个眼线。下眼睛就要稍微画得淡一点。我感觉用眼影画的这个粉色有一点不太实，我再用 Colourpop 的一个玫粉色的眼线笔填充在睫毛根部，稍微晕染开。下眼睛啊，就稍微点缀上一点点深粉色，银色调的打亮，就用小刷子叠加在上下眼头。画这种粉色的眼线很容易看到无神，你千万不要就直接涂睫毛膏了，一定要画一个内眼线。我用的是美宝莲的黑色眼线膏。
眼尾要比你的粉色眼线稍微短一点，卸眼间跟他差一点，他可能双眼皮比我宽一点，而且他的眼头是稍微有一点点的尖，就像开眼角了一样。我再用一个 3CE 的棕色的眼线笔来勾勒一下上下眼头，一定要画的淡一点，细一点，下眼尾也可以稍微加深一点。我今天就用这个悦诗风吟的纤细睫毛膏，黑色的，搭配着我之前给你们安利过的这个一根一根的假睫毛，这就在淘宝上买的，你就搜那种单簇的假睫毛，它就会出来。这个纤细的睫毛膏就可以刷得很纤长。我一般都要用这个松下的烫睫毛器，把睫毛烫翘了以后再来贴假睫毛。我假睫毛就眼尾稍微贴了两三撮，你看这样子的话感觉眼睛就有一种拉长的效果。仿妆不仿人嘛，只要借鉴在自己的眼睛上更好看就好。这时候来定妆啊，我们现在的粉底液跟你的皮肤已经贴合的非常完美了。现在你可以看出脸部稍微油一点的地方，像这个鼻尖呀，就 T 字区，还有眼睛下部，就轻轻的拍上去。我好讨厌中午这阵子的阳光，就一会儿亮一会儿暗，可能你们看这个视频啊就会一口亮堂堂，一口黑漆漆。现在脸颊两边的部分啊，我是没有定妆的，就用修容粉来定，反正也是粉质的，让你的底妆的话就是少量的接触这种散粉，反而你看中间这一边已经变成一个柔焦的效果。接下来仿妆的精髓啊，就是修鼻梁。你看现在的话，眼睛就和眉毛比较浓，但是鼻梁这一段就感觉太平整了，就会跟明星不一样。明星的鼻梁就是那种很尖很精致的，我还是用 MAC 的这一盘来修容，先来蘸取浅色的，它鼻头是有点小小的尖尖的。我每次说的这个鼻翼的这个拐角处啊，也要扫一点。鼻翼下部，它每次这个鼻尖下部这两道都会扫的稍微高一点，就一般可能扫在底下，它会扫在这个鼻尖上部这里，这样就会显得你的鼻尖啊就很尖尖翘的感觉。你看两边就是一长溜的往上修饰，中间这一段啊就是一个细细长长的，它既然中间是没有任何修容的，我觉得这样还会比较像它的鼻子。眼睛和眉毛这个位置啊，稍微就是靠近眼睛这一段来扫一下，千万不要直接连眉头啊，它是稍微这样有个弧度的。再用晕染刷把这周边稍微过渡一下。它的鼻梁我真的是需要好几斤修容粉。它的人中啊也很有特点，是那种比较细很明显的，我用一个这样子细扁头的刷子，人中这里这样画上一道。现在人中是不是看着就很明显了，就是有一道细细的。我觉得他脸是两边还是稍微有一点点肉的，我得是这样，可能他跟他像一点，就得削个下巴。我还是个 Too Faced 的这一盘，我就先来修我的下巴吧。我的下巴实在是太胖了。你们有人看传闻中的陈芊芊吗？我是上次被 B 站的小伙伴种草的。这个网剧是真香系列，哇，我看的真的晚上都不想睡觉。周边我还是用的这个苏酷的晕染刷，把它晕染开吧。我看上次有人弹幕说我的修容没有晕染开，其实不是没有晕染开，而是我的修容实在是面积打得太大，谁让我的脸大脸胖呢？郑爽好像拍了好多电视剧都没有播，哎，你们知道吗？都有啥呀？我记得好像一个什么翡翠恋人，但今年他的综艺还蛮多的，奶酪就跟我说看他上好几个综艺。哎呀，我真的是今天重度修容，但是脸还是比他胖。减肥好难哦。我有发现郑爽啊，鼻梁这里有一颗痣，哎，但可能平时的妆容呀或照片都修饰掉了。今天这张照片我看到了，我就稍微点一个淡一点的。接下来她的腮红，看照片感觉像没画一样，但仔细看其实是在你的眼睛这两边，像这样两个小圆圈连接着你的眼睛周围，大概是这个位置哦。我用的是 MAC 的一个土橘色的亚光的腮红，稍微在你的手背上哦，先晕开。唇形蛮有特点的，就嘴巴上部这两边是要遮掉的，然后唇峰是比较尖比较明显。我依旧是先用遮瑕来遮一下唇边，主要是这个上嘴唇这两边哦，稍微要遮掉一点。我这次依旧是叠涂唇膏，先用的是 3CE 的一个算是带有一点点的荧光的浅橘棕色，这支做打底真的很好看，你看就很嫩，只涂在这个嘴唇中间，再拿手指把它抿开。第一层只是为了让你的唇色变得浅一点，而且能透出一点点的橘调，
下一个我用的是 MAC 的亚光唇膏，这个颜色我真的超级爱，我每次叠加各种颜色的唇膏我都会用它来打底，这个颜色可能更加偏豆沙粉一点。刚刚用的 3CE 的这盘粉色的，里面这个亚光的一个偏算一点橘粉色吧，肉肉的那种橘粉色，按压在我们嘴唇上，现在嘴唇有点像就像脸定妆量那种柔焦的效果，雾面的感觉，现在这个妆容就完成了。我觉得眼妆和唇妆都很值得学习的，就日常你看就算我跟它不一样的发型，就算我不是去模仿它的表情，我还是觉得这个妆很好看，所以我希望大家看我的仿妆是去学习这个妆容，就借鉴到自己的生活中可以用到，而不是说就是一定要模仿这个人怎么样。但是很好看啊，这个妆，我就为了它还专门染了这个深色的头发，我连着染了两次才把头发染深。不管是你是喜欢郑爽的还是喜欢佑希的，都请给我来一波弹幕三连好吗？点赞安排上，如果你不点赞，你就不是我的好姐妹。我头发是弄好了，但感觉没有它那么喷，而且我还买了同款短袖、同款的发卡。但是呢，他毕竟是神仙颜值仿妆不仿人，毕竟我跟他的五官原本差距还是很大的哦。但是很好看啊，我还把眼睛这里加深了一点。我找他的照片的视频可能颜色更粉一点，而嘴巴也没有刚刚那么橘，我就换了一个爱杜莎的粉色的二号色，这个唇膏换成了这个豆沙粉色就跟他更像一点。Did I give up? Was it too hard? Or was it too hard? Cause I just gave up. Just gave up. Did I sleep away the day? Cause I was tired. Or did I get tired? Cause I slept too much. Slept too much. We go up and down. We go up and down. Don't know on this rollercoaster ride. Rollercoaster ride. We fall back sometimes. We fall back sometimes. Don't know on this rollercoaster ride. In this roller coaster.